慈爱的天父上帝，我们同心为到我们的城市，我们所爱的家园香港向你祈祷。在这个绝望困境当中，我们深信你永远不会离开我们，感谢你。在这一片经历无比伤痛的土地上面，我们相信终必能够看见你的荣光照耀。在困境、失丧、绝望和恐惧当中，让你的话语成为我们脚前的灯、路上的光，指引前路，亦都成为我们心中的安慰。求你亲自率领我们每一位基督徒，有能力冲破属灵的黑暗和那恶者的拦阻，让我们赞叹你的救赎、恩典和怜悯。我们同心的祷告，乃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祈求，阿门。